为什么晴天比阴天气压高？晴天的时候，冷空气从上方下沉，水蒸气蒸发少，所以天上的云彩就比较少，这也是晴天比阴天气压高的原因。阴天的时候是低压区，湿暖气流从下方上升，形成云彩，又液化成小雨滴，就老是下雨，是阴天。对一个盛有空气的密闭容器来说，只要容器中的气体未达饱和状态，那么向容器中输入水汽的时候，气体的压强必然会增加，而大气的情况则不然。当因自然因素或人为因素使某些区域中的大气湿度增加时，则该区域中的湿空气分子必然要向周围地区扩散，其结果将导致该区域大气中的干空气含量比周围地区小，而水汽含量又比周围地区大，空气湿度越大，大气压就越小，所以晴天比阴天的气压高。